大家好，我是小静。冬天天气特别干燥，容易感冒咳嗽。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代茶饮，润肺止咳化痰，效果非常好。用料也非常的简单，先准备一个罗汉果。罗汉果滋味甘甜，药食两用，具有很好的清热解毒、润肺化痰、润肠通便的作用。先用清水把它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之后，把它放入盆中，用锤子给它敲开。敲碎之后，把罗汉果壳掰成小块，用罗汉果泡水，最好加上壳一起泡。罗汉果壳有很好的排毒养颜、润肺化痰，还有清肝明目的功效。和果实一起泡水，保健作用会大大的增加。把掰碎的罗汉果放入盘中，接下来再准备2克菊花。菊花有很好的养肝明目、疏风散热的功效。加入1盆清水，把它清洗干净，洗掉表面的灰尘就可以了。洗干净之后，把它捞出来，放入盘中。再准备2片新鲜的柠檬，柠檬泡水可以清热化痰、排毒消炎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放入茶壶中，加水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一下。1个罗汉果大约需要2000毫升的水，如果平时用茶杯泡水的话，500毫升的杯子大约需要1/4的罗汉果就可以了，这样才能把罗汉果的作用发挥出来，并且不会给肠胃造成负担。最好用茶壶煮，茶壶煮的时间大约在20分钟，如果用开水泡的话，最好焖上30分钟，这样效果才能充分的发挥出来。罗汉果、柠檬、菊花一起煮茶，具有很好的清热解毒、利咽消炎、排毒养颜、清肝明目的功效。20分钟之后，茶就煮好了，稍微晾一下，把它倒入杯子里。罗汉果滋味甘甜，其中含有的糖苷还有降血糖的作用，所以这个代茶饮糖尿病人也可以放心的喝，还可以起到降血糖的功效。尤其是冬天嗓子干燥、痰多，可以喝这个代茶饮，效果也是非常的好，大人小孩都可以喝，一天喝上1-2杯就可以了，非常的养生保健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帮忙点赞、关注、转发一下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